卡驶的状态是，飞轮，用这有一个调链条的一个调链器，主要是卡住这个调链器，所以说它运转不了。方法的话是把这个调链器这个空间整出来一点点，脚往前，轮子，看一下这个状态哈，用脚手按照这个轮子不能运转，脚往前蹬。可以，往前蹬，可以，好，一直蹬，一定要使劲按照这个轮子，不要轮子转动。下边摁出一定的空间，看到了吗？轮子摁出一定的空间，好，再转动。上肩了，可以，一下子就上去了。哎，看到了吗？飞轮直。